年轻的华侨设计师义工 Vivian 和市议员张炳君分别戴上深浅颜色布衣 Tiffany 蓝色系牡丹花意象，由 Vivian 自行设计的文创口罩相当令人惊艳。我就想很久之后，我就看到就是有一个很有名的那个日本的那个，我忘记叫什么名字，但是他的作品就是很会搭颜色，然后就想用花，然后把全部颜色搭在一起那种的。为什么想要用这种牡丹花来搭？就漂亮而已。然后我觉得大家看到颜色就会戴那种的。本身在新加坡学服装设计的 Vivian 把设计专业以及对事物和颜色的敏锐度用在这次张炳君文创口罩的设计上，也让这款牡丹花意象的口罩获得好评。虽然新冠肺炎疫情有趋缓的现象，不过仍然不能掉以轻心。市议员张炳君特地推出这款文创口罩，将赠送给民众，协助一起防疫。其实我们疫情的高峰期已经过了，但其实我们中央疾管指挥中心还是有宣布，我们7月1号还是继续要戴着口罩。而我们现在的口罩，除了我们可以预防确诊以外，我们也可以把它当作一个文创商品，一个流行的事件，然后来去佩戴。那大家对口罩的颜色跟设计其实要求也越来越多，所以炳君这边特别推出了一个文创口罩，我们是把牡丹设计在我们的口罩上面，然后牡丹其实也是代表着我们的幸福美满的意思，也是祝福大家都可以在疫情期间，大家都还是可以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然后我们再把它牡丹设计在口罩上面，也会让我们更多的人愿意戴着我们的口罩出门，同时好看以外，再兼顾防疫疫情，然后避免大家再次的确诊，也避免大家疫情再次的高峰。那不管怎么样，疫情虽然还是持续的蔓延着，我们还是要提醒大家，随时都佩戴好口罩，保护自己，保护家人，保护你我自身的身体健康。由于这款口罩少了个人名字的政治味，多了文创艺术气息，再加上有深浅不一的 Tiffany 色，预料将更受民众的欢迎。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